最近我刷到一句台词特别喜欢，我很爱你，但是我不喜欢你了。意思是，你依然让我觉得美好且心动，但是我已经没有力气和勇气再去拥抱你了。这句话让我特别有感触，就好比你依然在我的脑海里，依然在我的心里占有特别特别重要的位置，但是我已经不再对你抱有任何幻想了。我无法控制对你的难以忘怀，可是关于你的一切我都没有了期待。虽然还是会想你，但是已经不是非你不可。所以你走吧，我把我的不舍、心动、难以忘怀、一意孤行和对未来所有的期待都统统还给你。快手拥抱每一种生活。